人肉肉细致，这写了本里都信不过。我想儿老闺女，这都吃过饭，我说上话，耽误那一天聊天。谁家的儿不像谁家的儿一样不像谁家的儿？闺女儿都像，像儿像闺女，老了没有了。老的不在了，儿子跟闺女都是亲人，是吧？老了没有了。谁都不去想了，他们都是一家人家了，你叫你自己的身体过好就可以了，怎么着？这些东西娘身上掉的肉。你光想啊，光想谁呀？闺女儿都想这个闺女来了，闺女儿让我闺女。妈，这老了是不是都希望这闺女儿子给他个儿是吧？因为啥呀？你要不说嘛，毛老吃子啊，毛他姥姥，他都饿了叫他儿吃了。对呀，他都吃了，他毛老吃子，人老稀致，人一个老了，他就想他儿想他闺女。还有一段，你想叫你唱的儿唱的，闺女唱的，你都不用再跟我说上话了，我又不要人。他没时间跟你说话呀。他不像我，他要想我了，我累了。